各位小伙伴们，大家好啊！我是葡萄啊，今天我要谈一谈呢自己新买的一颗镜头。哎呀，上起来，拥抱太阳，让身体充满灿烂的阳光，满满的正能量。右脚向下，哎，这个 timer 好像更好一点。我大概是在 5D3 刚出来的时候买的 5D3， 所以那个时候是为了拍照片，还能再加一点影片。那你知道2018年啊？索尼大法，哎呀，实在是太厉害了。佳能基本上没有什么用武之地，尤其像 5D3 这种还是要手动对焦的老机器。祖传的1080只有 24fps， 但是最近又突然间想要拍影片又没钱，怎么办呢？所以还是得拿出来用，是吧？我就一直在研究有什么样的镜头比较适合这台机器，然后看来看去看来看去，觉得需要一个广角的变焦镜。1635F4 艾斯这款镜头呢，就被我种草了很久了。那么为什么不选择 2.8 呢？原因很简单，就是因为艾斯的防抖。那拍影片呢，像这种机身没有带防抖的相机 5D Mark III 会抖得跟帕金森一样。虽然艾斯没有五轴防抖那么厉害，可是镜头防抖可以让你的画面从非常的抖变得好像相对来说勉勉强强能接受啊。毕竟机器比较老，也没有办法。那话不多说啊，这颗镜头呢，我就收到了之后开个箱给大家看一下。好，所以我决定，今天要拿着这颗镜头出去外面拍一点东西试一试，看状况怎么样。我正好有朋友从北京过来厦门，他们在中华城对做街头表演。好，我们去看一下前面的状况是怎么样。哦，看样子我已经到了这边了，他们已经开始玩起来了。看到没有？我操！嗨！看，好不好？我训练了一个小 combo。好，看一眼。等一下啊！我刚是。怎么？打电话。啊！原来一直没有带玩棍子，可能没热身。等会儿啊。怎么回事？这个 5D3 的手动对焦，哎呀，快死掉了！行不行啊，闯爷？非常失望。为什么？对自己非常失望。可能厦门太热了吧？也有可能，有点汗。现在现场呢遇到一位李老师，李老师李老师不想要理我们。 OK， 不想要被。现在我们有新的小伙伴们，一个是老六，老白。现在我要测试一下 IS 镜头的防抖啊，还有我神奇的铁手，真的是非常厉害。挡着我了，我挡着你了，实在是很抱歉的哦。
好了，以上就是呢我今天试拍的影片，只是随便做了一下剪辑。我个人呢是还蛮喜欢这种抖的感觉，其实是没有钱了。顺便呢补上两张照片的效果给大家看一下。总结一下这颗镜头的优势吧，它有防抖，成像还是不错的，抗眩光能力也不错。具体参数反正网上很多，你们也可以看得到。我是觉得，如果像是又需要拍照片，又需要拍一点点影片的一个用户呢，又没有钱升级新的设备，手上刚好有旧的，比如说6D1或者是5D3，像这种用户挺适合录一颗这种镜头的。我的现在真的是非常的喜欢它，我觉得实在是太中意了，太棒了，太棒了。对，真香。好了，今天的 vlog 内容就是这样了。喜欢的话呢，记得收藏加关注哦。